这个故事真的是匪夷所思。以前看这个韩国的电影《寄生虫》的时候，觉得这样的事情啊，就是应该发生在贫富差距特别明显的地方。这穷人呢，就寄生在富人家里面，是吧？这富人，并不知道穷人居然在他家里面生活得跟他们一样的好。而这个人呢，这个故事呢，发生在上海，这一位富家女儿叫静静啊，静静呢。交了一个闺蜜，一个外地来的女孩子啊，两人关系非常密切啊。同时呢，这个闺蜜还给她介绍了一个男朋友，是这个男朋友跟静静谈的也非常的不错，两人关系处得挺好。静静呢还希望能够嫁给这位男朋友啊，但是在相处十年之后，她的母亲都以为他们是结婚生子了。结果却完全不是这么回事。静静呢是被警方在外地的一个宾馆里面找到的。静静就一直住在这个宾馆里面，不知道世事啊，完全不知道别的事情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她的闺蜜呢一直在骗她。闺蜜呢用这个微信啊，这个自办两角，一个是她的男朋友，一个是她本人。两个人都同时在欺骗这个静静啊，同时呢，这个闺蜜还跟静静的妈妈呢，保持联系啊，也跟她汇报一些情况啊，说这个两人静静和男朋友生活的怎么样，然后遇到什么困难啊。在此期间呢，这个静静的妈妈一共打了300多万的钱给这个她的闺蜜啊，当然不是她闺蜜了，算是她的男朋友或者说她的老公啊，贾某啊。就这样的一个骗局啊，这个静静呢真的我觉得不知道是哪儿出了问题啊。当然这个报道里面语焉不详，那她跟这个闺蜜之间的关系肯定是一个核心的原因，导致这个事情一直没有败露啊。但是最终这件事情败露之后呢，其实我们也感叹这算是一件人间悲剧吧。一个富家女就这样被人家骗了300多万啊，而她可能全心爱着的男人和女孩对她其实都是那样的背叛啊。所以这样的事情真的让人唏嘘，也感叹这背后的原因。